腾讯自制综艺《半熟恋人》是一档亲熟龄恋爱观察真人秀，一群都市亲熟龄男女历经一场棋逢对手的恋爱，冲破试探与体面，理智与克制，以更成熟与纯粹的姿态面对人生半途之爱。同时拥有不同阅历的艺人将分享和表达他们在生活、情感、婚姻、成长中的故事和思考，共同探讨爱的模样。通俗点说吧，就是八位人类高质量男性女性，他们事业有成，年龄30+，都是一个比较成熟的状态，入住同一个小屋，为期一个月。在这期间，互相之间从认识到了解到相互有好感的一个过程。同时在演播室有不太阅历的艺人在观察这个的过程中，分享他们自己的故事和想法，共同探讨关于爱情的样子。节目播出到第三期了，男女嘉宾已经进行过两次约会了。女嘉宾里有个女生很难不让人引起注意，第一次约会的时候落单，第二次却反转成赢家。她就是90后单亲妈妈罗拉，可盐可甜的小姐姐，她就是活跃气氛的那个存在，有她在的地方永远是充满欢乐的。她会把自己的开心传递给周围的人，但是这样的她却经历了一段失败的婚姻。但是这并不妨碍她自己的个人魅力，在第二次约会的时候就有两位高净值男性被她吸引了，牙科医院合伙人于月，销售总监王能能。我真的是很吃他们的颜啊，30多岁的年纪，20多岁的状态木了。第一次约会落单的罗拉在第二次约会的时候精心打扮，放下自己的丸子头，走的是亲属女人路线，一下捕获了王能能的眼神和好感。他们的约会过程也是相处沟通的很舒服，这个过程一下子就拉近了两人的距离。而另一位于月是在上下班的时间内创造了两人独处的环境，自己创造了一次约会的机会。不得不说真的是很会啊，看得我是真的酸啊，那种就像是小情侣之间打情骂俏的感觉。虽然不知道他们最后的选择是什么，但是我还是祝福大家都会幸福。半熟恋人有没有你喜欢的 CP 啊？一起来分享吧。